咳嗽是因感受外邪或脏腑功能失调，影响肺的正常宣肃功能，造成肺气上逆作咳。咳嗽分为寒咳、热咳、深暗、浅咳、干咳、湿咳。咳嗽的3个阶段：一、治痰期，微咳咳嗽初起，听不到痰鸣音，应排出刺激呼吸道黏膜的因素。2、动痰期，各在小儿推拿1到3次后，听到明显的痰鸣音，排痰排毒期，痰立刻就出。3、脱痰期，当痰全部排完以后，会有几天的干咳期。以清肺止咳为主。咳嗽的不同类型：风寒咳嗽症候，咳嗽频作，声重，夜痒，痰白清晰，鼻塞流涕，无寒无汗，发热头痛，全身酸痛，舌苔薄白，脉浮紧或指纹肤红。治法：疏风散寒，宣肺止咳。处方：推攒竹、推卡风、揉太阳、揉二后高骨各30次，清肺经150次，推揉山中200次，揉乳根50次，揉乳糖50次，揉肺俞100次，推三关150次，掐二扇门5次，加减咳重加按揉天突10次，痰多加运内八卦100次。风热咳嗽症候，咳嗽不爽，痰黄粘稠，不易冒出，口渴咽痛，鼻流浊涕，伴有发热恶风，头痛，微汗出，舌质红，苔薄黄，脉浮数或指纹浮紫。治法：疏风解热，宣肺止咳。处方：推攒竹、推卡风、揉太阳、揉二后高骨各30次，清肺经150次，运内八卦100次，推揉山中200次，揉乳根50次，揉乳糖50次，揉肺俞100次，清天河水200次，加减便秘者加清大肠100次，各重加按揉天突10次。痰热咳嗽症候，咳嗽痰多，色黄粘稠，难以呕出，甚则喉间痰鸣，发热口渴，呼吸急促，烦躁不宁，尿少色黄，大便干结，舌质红，苔黄密，脉滑数或指纹紫。治法：清肺化痰止咳。处方：清肺经200次，运内八卦100次，推脾经200次，推揉腹中150次，揉乳根50次，揉乳糖50次，揉肺俞100次，退六腑150次，清大肠100次，加减咳重加按揉风门10次，热重者加揉大椎30次。痰湿咳嗽症候，咳嗽重浊，痰多壅盛，色白而稀，喉间痰声辘辘，胸闷纳呆，舌滑困倦，舌淡红，苔白腻，脉滑。治法：燥湿化痰止按。处方：清肺经200次，运内八卦100次，推脾经200次，推揉中150次，揉乳根50次，揉乳糖50次，揉肺俞100次，补脾经100次，揉冯龙150次，按行走搓摩150次，加减咳重加温推山中50次。气虚咳嗽症候，咳要而无力，痰白清晰，面色苍白，气短懒言，语声低微，自拍为寒，舌淡嫩，脸有血痕，脉细无力。治法：健脾补肺，益气化痰。处方：运内八卦100次，推脾经200次，推揉腹中150次，揉乳根50次，揉乳糖50次，揉肺俞100次，推三关L00次，推脊6次，加减气虚重者加补肺经200次。阴虚咳嗽症候，干咳无痰，或痰少而粘，或痰中带血，不易冒出，口渴咽干，头痒，声音嘶哑，午后潮热或手足心热，舌红，少苔，脉细数。治法：养阴润肺，减轻余热。处方：清肺经200次，运内八卦100次，推脾经200次，推揉腹中150次，揉乳根50次，揉乳糖50次，揉肺俞100次，揉二马200次，补肾经100次，加减阴虚重加揉丹田50次，捏脊6遍。中医有句话：健咳修止咳，的目的不是止咳，而是化痰咳嗽。最重要的是要找到引起咳嗽的原因，不能针对咳嗽本身去止咳。小儿咳嗽需要辩证处理，关键在排痰、化痰，
不能盲目的止咳。缓解咳嗽的辅助手法，拍背祛痰。孩子要咳嗽时，让孩子稍微低头，用空掌轻拍孩子的后背，让孩子咳嗽几下，帮助排出痰液，减轻咳嗽。搓背，不管什么咳嗽都可以搓背，有痰也可以搓背，帮助排痰。搓背用大人手长沿脊柱两侧单手上下来回搓，中间脊柱也搓，搓热或搓红即可，时间不定。咳嗽的话，肩胛骨也搓，沿着两边肩胛骨下沿左右来回搓。脚底按摩，先上下来回搓宝宝的脚心，每指脚搓30下，然后每个脚趾都上下按摩20到40下，重点按摩脚面大脚趾根部两侧的部位。只要扁桃体发炎时，这个部位就会很疼。每指脚按摩5分钟，按摩后要及时给宝宝多喝温开水，也可以喝淡淡的盐开水。姜汁揉背滴2到3滴生姜汁在手心，或用生姜片在手心擦一小会儿，然后用手掌轻轻揉按孩子后背的中部，再顺着背脊方向上下按揉7次。孩子微微出汗或者背部皮肤微微泛红，效果更好。用于风寒引起的咳嗽，按揉合谷和骨穴在手背拇指和食指中间的虎口位置，并拢手指，虎口处肌肉最高处就是，按揉时微微向食指骨头方向用力就行。每次2到3分钟，每天3到4次，能缓解咳嗽。按揉前凸胸骨上握正中，用拇指或中指按揉，方向向下3到5分钟，咳嗽、气喘、胸闷、恶心、呕吐等均可改善。捏脊疗法前先搓热双手，取少许化石粉做介质，轻轻揉搓孩子背脊部皮肤至微微发红，然后自尾椎部掌强捏至背脊上端的大椎穴。施行第2遍时，每一脊椎捏拿3次，提1次，然后重复第1遍，共7遍。最后在孩子背部背数、脾数、肾数3穴主各提3次。小儿咳嗽有时不好处理，可能1-2周或更长时间不好。如果小孩精神、食欲、睡眠受很大影响，或有不良并发症状，应及时就医。如果孩子咳嗽剧烈，吐出是黄痰，同时伴有鼻堵、流涕，甚至呼吸急促，孩子食欲及精神不好，就可能有呼吸道的疾患，可带孩子就医。护理中哪些食物需忌口？孩子咳嗽饮食应给予易消化、富营养之食品，以下食品不宜：牛奶、鲜奶和袋装奶，鸡蛋、葡萄、橘子、橘橘可以缓解咳嗽，橘肉不行。糖果、油炸食品、鱼腥、虾线、干货、花生、瓜子、开心果、冷饮。最常见的咳嗽问题，晨起咳嗽是怎么一回事？一般来说，清晨咳嗽出的痰是夜间的呼吸运动所产生的。清晨由于体位的改变，这些痰刺激咳嗽中枢，引起咳嗽。这样的咳嗽一般就几声，这是正常的现象，不能当作疾病的表现，更不能吃药。不发烧了，为什么咳嗽却没好？发烧是人体动用免疫系统的过程，发烧止住了，就说明病毒细菌已经被免疫系统给制服了，病毒细菌在体内的复制不再继续，人体的免疫系统已经占了优势。孩子病好了，咳嗽却还不停，病好了但咳嗽仍不停。中医称郁邪胃清，牵引尾郁，常见的原因有2个：用药过重或过早吃高营养食物，重伤脾胃。孩子刚刚病好，脾胃功能还维持在较低的水平，如果急于给他补充营养，加重脾胃的损伤，中医把这叫做食腹。晚上咳嗽厉害怎么办？半夜或晚上咳嗽厉害的孩子，多是脾湿痰盛，因为痰多又不会把痰咳出来，所以孩子的呼吸声比较粗或痰声重，舌苔较厚，尤其是上床平卧之后，造成肺部的痰液堆积，刺激气道，引发剧烈咳嗽，影响睡眠。如果孩子晚上咳得厉害，可以让他采用半卧的姿势睡觉，叠一块小被或毯子呈坡形，放在孩子上半身下面，把头、肩、背部抬高，就像把床头稍稍摇起一样，这样可以缓解痰液对气道的刺激，
让孩子睡得安稳些。孩子咳的不多，但断不了根，咳嗽总不断根。通常有2种情况：体质虚弱，元气恢复缓慢。体质虚弱的孩子生病之后，因为脏腑受损，元气尚未恢复，所以会有咳嗽不断根的现象。这样的孩子需要适当增加营养，改善体质。脾气急躁、肝火过旺孩子情绪急躁、易怒、爱哭闹，通常是因为肝火过旺，孩子表现为面色发青、唇舌发红，需用一些清泻肝火的药物，还要纠正爱急躁的脾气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